冬瓜，今年过中秋了后，拄着几若届透风甲车窗倒的大雨，害我搁停厝前后壁，歪歪格格的大埕甲菜园，差不多有个外过，袂用甲一粒那甘露嘞。啊，那上后壁我溪边的冬瓜丛，顶歪破来破去，酸甲规涂骹，有看到叶啊笑结结。干那找无甲半粒汤碗来煮汤，就无迄号用工搁去管顾啊。跳年的元宵才过无几工，见那有人咧卖菜斋，就我去问有冬瓜无？连续几那煮拢回话讲，春分过才有，上无爱等一月日。我则写信无搁问落去。北港的牛市是逢着三六九才有咧开市。我着经新历的三月二三去踅牛市，正经达达拢有咧卖我要滴的冬瓜丛，心肝痛一个，随任30块买两丛回来。头一丛正伫街条的正中，用笑半悬定定的乌网仔甲箍起来，鸡仔囝则清袂着，较会知影冬瓜的尾影伫卖旋过乌网仔时。要大唔大个鸡豚啊，嘛大个会晓甲涂骹清甲空空恰恰，连杂草啊都喷甲光光光啊，无讲幼儿肥嫩个冬瓜花咧。为一工起，规阵个鸡仔囝哪食哪耍，大个看会着，颠倒冬瓜丛会老袂大，酸袂过乌网啊。我有想要甲山栽，搁惊伊翘起。啊，若唔煞，逐工予即阵鸡仔毒，嘛是死无路通去。真正是落雷到得个尾，找无步通行。听候四个月后，全要抬鸡仔的进程，冬瓜煞规丛家己补去，是毋是郁卒人心的缘故，我嘛毋知。另外一丛正伫溪边，顶手拢破过报花咧旋尾。卖蟹肉的因果，煞拢无去甲斟酌。秋分的隔天，车窗倒的大水，甲准高的暗坑塌去。郭不将倒举低头去捡水，徛伫准尾看对壁顶去。我喊一声：“安娘话，这是何三粒？”甲丁威平甲安东东趴伫墙尾顶的大冬瓜惊一个，看迄号办事是得要忍落去溪仔底。我今日撩起搬起去报花顶悬，随粒仔爱入来顶仔卡，逐粒拢圆滚滚，30桶斤重，正经是好惊人的代志。后来嘛，阁有开花结果，毋过细细粒仔着家己花去。日冬过了后，同款开花，敢若无形尔，老丛稳稳啊冷去。原本要咧笑想过冬，伊会阁不愿开花，他也知影寒人着落甲无半歇，连头嘛补去，未输阁去投胎共款。一月日后，连影食嘛无去啊。